各位弟兄姊妹好，好开心我哋基督天堂能够同大家一齐分享欢欣有首歌。喺疫情里面我哋能够得到上帝恩典同埋帮助。欢欣系我哋好鍾意嘅，系心里刚强冇害怕，充满上帝俾我哋丰盛嘅生命。求上帝祝福我哋喺疫情当中，我哋更加努力，更加信靠上帝。欢欣这首诗歌是作者 Henry Smith 在1978年所写的，当时他刚刚大学毕业，但就发现自己患有严重的眼疾而即将失明。在无助的困境中，他听到牧师的分享，耶稣本来在天上是富足的，他为我们成了贫穷。他深受感动，于是写下了这首诗歌。我在我们今天都在困境当中，希望我们都能够以感恩的心去体会上帝的恩典。